这个是冰糖，这边的冰糖都是黄颜色的啊，给它准备打成粉。然后这个打的粉是黑芝麻，然后下边是核桃，核桃因为它有点油性，所以打不太碎。这个红色的是枸杞子，这个棕色的是什么？猜猜，红枣。所以这是棕色是红枣，这是枸杞子，红色的，这是黑芝麻，然后下面的是核桃，然后这个是冰糖啊，打算用这个试一下吧啊，去把它打碎啊，看看怎么样啊。这是在美国这边买的这个打粉用的东西啊。好了，一会儿就准备打冰糖了，然后再打这个定时器。这就是哦，怎么还有蒸汽呀？打成面了，这种的冰糖打的是粉碎的。哇塞，这都粘了这样的冰糖。这个是阿胶，然后也给它打碎啊。插上电，先不能插电，先把这个盖盖上。然后把它盖上之后，再插电，然后摁一下这个电源键。不错不错。